与旁人的喧闹无关紧要，唯有你，是我愿意去相信的命中注定。我不在乎世人眼中的成功，只有赢得你的心，我才是真正的无往不胜。 放心，我一定会赢的。我一直想试试奶茶的味道，因为那是你喜欢的味道。白天鹅象征着高洁与忠诚，而黑天鹅是不加压抑的欲望与渴求。 不会自言，但我想向你借一点勇气，来完成这段表演。给我一个吻吧，我的夫人。在昴星团的照耀之下，仪式感就是为每个普通的日子赋予特别的意义。我希望我也能带给你这种感觉。不可能。 别，选吧，不要闹事。你意外而已，你不用在意。我说过的，我喜欢的事物绝对不会动摇。 我希望你再想起南瓜派，不会只记得小时候的那场狂欢节。希望今夜的狂欢节，同样能成为你心中快乐的记忆。我有此刻的陪伴和幸福感，是只有你才能给我的东西。这下，不论风吹雨打，他们都会牢牢地拴在一起，不会再掉落了。已经不需要你再帮我祈福了。 因为，你就是我的父亲。你别走，好不好？你是做我的大导航吗？一个法律体系是完美的。我不能演。一生在黑暗中，最定的真相，解除命运的捆绑，无所畏惧，和你相依，在余生。 我说过有事直接来找我，为什么要和他？你就这么轻易相信别人吗？你让我看到了人生的另一种可能，超脱于绝对的理智之外，温暖、多彩、简单，却又令我着迷。于是我开始挣脱、打破、颠覆我亲手创立的规则。 我想为你撑起一片自由翱翔的天地，也想为你的生活添一缕人间烟火。